这套婚纱从头纱到肩颈都点缀着上千万颗珍珠，老公代言品牌出自美国知名设计师之手，特制款堪称有钱也买不到第二套礼服，仙气飘飘。依偎在老公身旁，林志玲一袭深 V 香槟粉礼服现身，肩部羽毛设计以及多层次蓬纱搭配闪亮跟鞋，就像城堡里的公主。披上羽毛斗篷，里头穿的是冰晶蓝长礼服，水钻镶满上半身，松前透肤设计若隐若现，片和水晶层层堆叠，搭配着蕾丝布纹，栩栩如生。特殊带子绣工法也有多子吉祥祝福意涵。晚宴后的 after party 也很嗨，不管从礼服到婚礼细节都精彩。三立新闻总报告。